哎，这是我的祖籍耶，那我就来当一下东道主，跟你分享一些福建的故事。好啊，开始你的故事吧。在马来西亚华裔人口中，福建人占了逾三分之一，也是大马最早的中国移民之一。15世纪，马六甲王国建立后，来自福建省的商人就选择在这儿进行贸易活动，有的甚至是定居在这里。19世纪初期，英国殖民政府把槟城、马六甲和新加坡开辟为自由贸易港，从中国南部引进了大批契约劳工，其中福建人占了不少。哇，这样身边随便拉个人都有可能是福建人咯。既然你是福建人，那有什么美食介绍呀？介绍你一道绝对吃过的福建美食——炒大面。炒大面也被称为大陆面和福建炒面。福建人的除夕夜桌上美食一定少不了炒大面，原因是面有长寿的寓意。福建面是金莲街的创始人、福建安溪人王金莲研究出来的。上个世纪初，王金莲到马来西亚谋生，1927年开始煮面售卖，最初贩卖汤面为主，后来为适应南洋人而改良至把汤汁烂炒成浓稠饭丝状，呈现乌黑且味道浓郁的面食。我知道这道美食，我超喜欢的。那有什么特色小吃吗？有福建碗糕，碗糕是把发酵好的甜米浆渗入特制的小碗中蒸制而成的一种食物，因其出锅后外形是一个碗状而得名。它没有包子的肉香，但有大米的清香和丝丝的甜味。碗糕是祭拜时常备的一种食物，也是过年时必备的糕点，在闽南人心中深深占据着一席之地。哇，这糕点蛮特别的耶，我还没吃过呢。佳怡，你知道一个叫 Soya 的 YouTuber 吗？知道啊，怎么了？哦，我看了看他的影片，才知道他是客家人。有时候他在影片里讲客家话，我就很感兴趣。不如我们去看看关于客家的一些文化吧。走吧走吧，我也想知道更多关于客家人的文化。据我所知，客家的客即外来人的意思，客而家焉，做客他乡，并以之为家者，即为客家。而大约18世纪末至19世纪，大批客家人漂洋过海到南洋谋生，马来西亚便是其中一个目的地。而且最早一批的客家人落脚在马来西亚的槟城。哇哦，这样啊，那你知道客家的著名美食有什么吗？我可以好好考虑明天可以吃什么。嘿嘿，我的吃货名称可不是白来的。客家美食当然是擂茶和酿豆腐啦。我只吃过酿豆腐，有机会我一定要去尝尝客家擂茶。哦，那你一定要去尝一尝擂茶，据说是保健养生美食之一。客家擂茶也被称之为咸茶，因为口味偏咸。擂茶饭的特点是吃饭的时候会配上多种蔬菜，加上白米饭或是糙米饭拌在一起。有些人会将饭和茶汤分开来吃，边吃饭边喝汤；有些人则喜欢将茶汤倒进饭中，吃下泡着茶汤的擂茶饭。也有人先把饭吃一半，习惯了汤的味道，再将汤倒入饭内搅拌均匀。原来客家擂茶还有那么多的讲究哦。那你可能也不知道酿豆腐的由来吧？客家酿豆腐，酿是一个客家话动词，表示植入馅料的意思。酿豆腐即有肉馅的豆腐之意。酿豆腐也有多种吃法，可以只是沾甜酱吃，或辣椒，或搭配清汤。当然，也可以用酱料焖煮一会儿，吸入酱料后会有另一番风味。我还真不记得啊，今天真的是长知识了。诶，你会说广东话哦？会呀，我觉得大马华人很多都会说广东话呀。当然啦，在马来西亚华裔人口中，广东人可是排名第二的。在第二次鸦片战争后，清朝政府开放沿海几个口岸，让中国人到南洋谋生。而当时的英国人已经在东南亚建立了殖民地，需要大量的劳工从事劳力经济活动。其中，来自广东的农工开始大量移民进入当年的英国殖民地。
让你猜猜是哪里？是马来半岛吗？没错。所以啊，当你来到这些地方的时候，你就能听到他们说广东话啦。哦，原来是这样。话不多说，有什么广东美食吗？你很饿吗？怎么只想到美食？哎，相信你听过煲仔饭吧？煲仔饭源自广东广州，是以砂锅作为器皿煮米饭，而广东称砂锅为煲仔，古称煲仔饭。用瓦做成的煲在火候控制方面比较灵活，煲出来的饭也较为香口，齿间留香，回味无穷，且饭焦的味道又香又脆。嗯，听到就想试上一煲。还有吗？还有一个马来西亚独有的广府鸳鸯。广府鸳鸯是将河粉炒香，米粉烘脆，再淋入已煮好的滑蛋芡汁，单独一份面食就包含了香脆的米粉、有嚼劲的河粉和香甜的滑蛋芡汁，可说是一石三鸟啊。虽然外表相似，但其实这和一般的滑蛋河有别。那你知道广西人吗？知道啊，不就是广东西边的人吗？你这么说也没错，不过还是让我来科普一下吧。广西省位于华南地区以西，南边与海南岛隔海相望。广西人南来后主要都是聚集在彭亨文德甲、文东、喇沃、加乐和霹雳州等地，而现在聚集最多广西人的就是彭亨州和霹雳两地，当中又以文东最多，因为那是广西人的第一个据点。哦，原来如此，看来是我自作聪明了，所以广东人不是广西人咯。当然不是啦，而且你听一听他们的语言，虽然听起来相似，都是粤语，但口音和语调还是有分别的。嗯，长知识了。说到这里，应该换一换话题了吧？哈哈，对呀，其他籍贯都介绍了一下美食，广西的美食也得介绍一下。若要介绍广西美食，就不得不说广西三宝了。广西三宝指的是广西扣肉、广西酿豆腐粕及味面鸡。让我们来说一下广西酿豆腐粕和味面鸡吧。咦，刚刚客家好像也有介绍酿豆腐啊。没错，但广西酿豆腐粕也是有自己的特色的。与客家酿豆腐最大的不同点就是广西酿豆腐粕是有加入韭菜的，所以相比之下，广西酿豆腐粕会有多一番韭菜的风味。哇，我喜欢吃韭菜，有机会一定要试一试。接下来是味面鸡。味面鸡的特点不在鸡，而是在这个叫味面的一种酱料。鸡肉是我们常见的白斩鸡，加上广西人独有的味面酱料，就是广西三宝之一的味面鸡啦。所谓的味面，就是先放麻油爆浆，再爆香蒜米，这时下调味料，再把葱花和芫荽搅拌均匀，再加入生抽调配成味面汁。使用时会把味面汁淋在鸡肉上面，或是拿着鸡肉沾着来吃。说完广西，哎，国元，不如我带你去看看我的祖籍吧。好啊，那还等什么，走吧。等等，你先猜猜我是什么人。当然是华人啦。哇，你好聪明哦，我是问籍贯啦。潮州人。答对啦。那你来分享一些关于潮州这个籍贯的文化吧。好啊，没问题。潮州人也称为潮汕人，是闽南闽西的其中一个分支。潮汕民间流传着一种说法，有潮水的地方就会有潮汕人。潮州人到马来亚大约有500年的历史。潮州人最早应是定居马六甲及登嘉楼一带。哦，那身为潮州人的你有什么特别喜欢吃的美食吗？当然有啊，介绍你一些潮州的特色小吃吧。我最喜欢的就是广姜。广姜也称为光煎，是一种在北马一带比较常见的潮州传统糕点，也是潮州人在年初一食用的年食。潮州人叫这糕点为光腔，中文的意思其实是灌肠，取其像肠子的外形。说到我都流口水了，你吃过吗？没有诶，你快点邮寄一份给我。等着吧，再介绍你潮州人的另一种特色小吃，红桃果。潮州红桃果也被称为饭桃果，每逢过年过节，几乎家家户户都会制作红桃果来祭拜祖先。
同时祈求安康。红桃果通常都是红色或粉红色的，因为在华人的传统习俗中，红色代表着喜庆，寿桃外形则寓意着长命百岁。哇，好特别的糕点哦。对呀，潮州真的有很多的特色小吃，有机会就尝个遍吧。走，我带你了解一下福州文化。诶，刚刚不是了解过了吗？哦，刚刚是福建，难道福建和福州有什么不一样吗？那当然啦，虽然只相差一个字，但这两者之间的文化还是有很大差别的。福州人是来自中国福建省东部的其中一个闽系，属闽明系的一支，因此福州人也被称为闽东人。哦，那福州人是闽东，而福建人是闽南咯？是啊，福州人都是以福州话为母语，且认同福州文化的汉族闽系。由于在20世纪初发生了政治动荡，因此福州人纷纷南渡谋生。所以马来西亚的哪一个地区聚集比较多的福州人呢？绝对是沙拉越的狮屋和霹雳州的石灶原，这两个地方还有着新福州与小福州之称呢。当初福州人在马来亚都是靠着三把刀的手艺闯天下的。九把刀我倒是听过，三把刀又是什么来着？所谓三把刀指的是剃刀、裁缝刀和菜刀啦。哦，原来如此。嗯，好香啊，这味道。嗯，鼻子很灵哦。这是红糟的味道，是福州菜的一大特色。红糟是红菊酒发酵之后经过筛滤剩下的酒糟，所以红糟才拥有天然的红色、独特的酒香和微酸的味道。闽菜系都喜欢用红糟来做调味料，因为既防腐、辟腥又香，其中红糟鸡最为盛名。诶，这怎么看着像薯泥，但是紫色的？嗯，这道叫芋泥，也叫芋蓉，是福建省闽菜中传统甜点之一。制作芋泥最重要的材料是品质优良的芋头、北岭槟榔芋，还有白砂糖。可是这道美食吃多了不会腻口吗？不会，因为芋泥香郁甜润，细腻可口，所以在吃了荤食后非常适合当甜点，令人胃口大开。快，时间不多了，看了那么多，你还对什么祖籍感兴趣呢？我想想啊，海南鸡饭的海南。好的，海南人因为地理因素，所以早期就开始以帆船来到马来半岛，到了19世纪，海南人才逐渐南渡到马来亚。早期海南人来到这里是为了赚钱，而不是落地生根。日治时期，为了生存，海南人才开始离乡背井，到南洋谋生。看来大家为了生存都不易啊。对呀，而且据说海南人到马来半岛的第一个落脚点是槟城，随后才慢慢扩散到西马各地和新加坡，最后才到东马。那你说海南人最初到马来西亚都是怎么赚钱的啊？海南人呢，主要还是靠经营咖啡店、餐饰等来维护生计，当然也有从事其他职业，如割胶、挖矿或是到家庭当雇工。说到咖啡店，我就想到海南鸡饭了。哼哼，的确，海南鸡饭绝对是大家对海南人的第一印象。那海南鸡饭一开始在海南就有了吗？不是，正如老婆饼没有老婆一样，海南并没有海南鸡饭。这道美食其实是后来新加坡一位从海南来的海南人开始贩卖的，卖相就跟现今马六甲出名的海南鸡饭一样，饭是一粒一粒的，但如今市面卖的都是普通的海南鸡饭。是耶，我吃过的海南鸡饭都是白斩鸡配白饭，但也很好吃。话说你知道吗，其实八宝饭也是海南人的传统美食之一。哦，是吗？何来之说？据传在王朝时期的庆典，八宝饭是御厨用八种珍品制成的。在战乱时期，御膳房解散后，八宝饭才开始流入民间。原来如此，那都是哪八样食材啊？八样食材分别为枸杞、红枣、蜜枣、莲子、
葡萄干、蔓越莓干、松子和桂圆，把食材分别覆盖在上面，蒸熟后淋上用糖煮过的水，其形态四周非洲，味香甜爽口。嗯，听起来健康又美味呢。了解那么多籍贯，相信你对这些籍贯也有所认识了吧。总而言之，我们要把自己的祖籍文化传承下去。好的，我会铭记在心的。诶，那里怎么又有一个宝箱？走，我们去看看。Boing, boing.